清明喜乐，送给新春的你我。有一得必有一失，这是宏观平衡的流动性。取舍间，短期利益与长期利益，局部得失与整体得失，小我享受与灵魂安乐，哪个更可贵？在人生中取舍间，是否有两者兼得的秘籍呢？你的喜乐如果是建立在短暂的、无常的、周期性的得失大潮中，必然是要跟随风雨谷的变化而往复在悲喜的感受里。如果你可以在失中感悟到启迪，从而校正自身偏颇，获得成长的智慧法喜，又能在得中印证成长，感受到丰盈的喜悦，在亏中保守分享布施的乐观，在盈中不惦念无常的恐惧，乐观的纯然感受当下，一切都随其自然，感受成住坏空的过程时，在任意时刻任何过程中，都可以在大趋势下去印证自身是否与道合一，在得失盈亏势能的起落中，始终可以自在喜乐。当你可以从容地用智慧去面对所谓的无常时，当你可以用宏观的知见去预见生命的起伏时，知晓一切聚散皆因缘和合的化生一梦，无常与明天哪个会先来到，自己的灵魂在面对肉身的骨灰时，突然发现这个世界可以压根没有我，而一切如旧，一生争执谋划的东西全是在为他人做嫁衣，只有记忆和领悟是一生所得的唯一。你一生的记忆中充斥着什么？你的领悟又成熟了几分呢？若心无所求，万法自然的清明洞见就会自然地呈现出来。你当下的意识层级决定了你可感知到何等层次的清明喜乐状态。当你在清明喜乐的状态里时，你的灵魂频率就不会散乱低迷，而清澈高昂的意识频率必然会引领着意识去聚焦感受那与自身频率对等的频率维度实相体系。在高频实相体系的世界中，一切故事线都是由至善的高频意识们构建出来的，意识体们相互间的协作与交互都是基于利他的，且是无私的。天堂不在遥远的西方或宇宙中某处秘境，它就在你我的心中，而清明喜乐的状态就是显现进入那秘境的秘籍。